冬天了，又到了囤大白菜的季节。买回来的白菜千万不要直接往地上扔。今天给大家分享2个保存白菜的小妙招，做法也是非常的简单。白菜放多久都新鲜，不缩水不腐烂。下面就跟着视频一起来看一下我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我们先把买回来的白菜处理一下，咱们用菜刀在白菜的根部切上一刀，把白菜的根儿切掉一些，不要。之后咱们再把白菜的叶子掰一掰，像这种老的不好的叶子就去掉，不要了。大概剥个1层就行了，像这样白菜就处理好了。下面我们分享第一种做法，先找一个这样的工具，在白菜的根部扎上几个小眼儿，用螺丝刀也可以，这样可以破坏白菜的生长结构。然后我们再找2个湿纸巾，把白菜的根部像这样包起来。接着再准备一块保鲜膜，把白菜根部用保鲜膜包裹严实，边缠边卷，边缠边卷，一定要多缠几圈。封口处给它收严实，之后再转过来，把白菜的叶子用同样的方法，用保鲜膜把它包裹严实。这样我们的白菜就已经包好了。接着我们来分享第2种方法，同样把白菜根部切上一刀，把白菜外皮不好的叶子去掉，不要。接下来准备一个小碗，往里面加入1小勺食盐，再倒入适量的白酒，用勺子把食盐和白酒搅拌均匀。食盐可以杀菌，白酒也可以起到一个防腐的效果。找一个湿纸巾，蘸上白酒和食盐，然后在白菜的根部像这样轻轻的擦拭，把白菜的根部均匀的涂上一层酒。涂好之后，我们把白菜放在保鲜膜上，找2个纸巾，把白菜的根部先包裹一下，之后用保鲜膜同样的方法把白菜根部包裹上保鲜膜，裹严实。排一排里面多余的空气，收口处捏严实。之后换一个面，把白菜的叶子同样的方法也给它包严实。收口的地方捏紧实一些。像这样我们的白菜就已经包好了。把处理好的白菜放在阴凉通风的地方，保持多久都不会坏，也不会腐烂。2种方法你更喜欢哪一种呢？赶快收藏起来试一试吧。